来来射漏，我射到了，萤火虫可以射死哎、欸。啊！这是这个树怎么会动？这个什么？爷爷，爷爷，你怎么看起来像是某个那个福德宫之类里面会出现的神像啊？爷爷，爷爷，当然、啊，我喜欢的信片就拍在脸，拍在这个里面了。塞尔达传说王国之泪，集合，集合，大家集合，开始喽，开始喽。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斯，今天又要继续来玩塞尔达王国之泪了。上一次我不是在这个圆形的竞技场呢，最终打掉了一个巨型方块巨人吗？哦，那巨人真的。真的一击秒杀，我不知道用了几条命才终于打赢他哦。我只要被他碰到，我就是死哦。好了，那除了这个以外呢？我记得我上一次也有看到公主在地下的世界哦，就是那个地方，从这边这样子往下跳的话，不晓得会不会死掉哦。总之，我们就是在那个地下那边呢，找到塞尔达公主之后，哎，那边有好大的图腾哦，那是什么？那会长出古拉多吗？那会长出库拉多对不对？我刚刚还不小心破音了啊！总之我们上一次好像就是在那个会漂浮的魔王城，在哪里我找不到，在那个地方哦，在那个魔王城下面呢，看到了公主，公主也飞起来了。我不晓得为什么公主会飞了，然后我要摔死了，各位我要摔死了，才刚开始我就要摔死了啊啊！好啦，那目前我觉得真的进度太慢了、哦，所以说我们要赶快去做下一件事情了，对吧？而且我后来发现啊，这个叉叉呢，它是倒下的地方，它并不是什么什么特别的地标之类的哦。总之我要先回去。像监视堡垒这个附近哦，然后再看一下目前到底是要干嘛哦。好的，那我回来这个监视堡垒了。然后我刚才呢在路上发现了一个好玩的东西哦，就是我不是可以这样吹嘴笛吗？然后我按跑步的瞬间，他会把手放下来，所以我就可以连续按变成这样子哦。我觉得这个一定很好玩。上次好像要叫我去监视堡垒哦，就是这一座塔的里面要找谁的样子哦，就是你，我看到人了。哎，我是不是可以这样偷摸啊？哎，等一下，等一下，我再跑一次哦。又要玩一些没营养的事情了，快点啊啊！好近，就差那么一点了。博尔雅，你有听到吗？博尔雅，博尔雅，吹口哨，对话一下哦。嗯、应该是在这里，不对，应该是那个吧。他在做什么？好，完成了哦。他在用那个手机登录装置是吧？就是什么地图用的哦。不过看起来好像一个鼓哦。啊，林克，你准备好了吗？我也正好调整完毕了，这样应该就能启动传送装置了。接下来就要我把手机放上去吗？嗯，还是有还没有完成的。乔舒雅，这边已经做好了，开关就麻烦你咯。啊，乔舒雅是他那个旁边的小助手哦。还要从他的那个建筑物研究室那边哦，原来那边有路上去吗？哦，这是什么东西啊？好大一根哦，不晓得，他要把开关拉下去了。哎呦，该不会要放烟火了吧？这是什么巨大装置吗？哦，开张了是吧？整座通天塔都开始亮起来了哎，而且里面是不是有一些红红的光啊？别，真的是烟火，还真的是烟火，还是烟火吗？它是发射什么卫星啊？哎，这个世界是有卫星的，怎么又发射了一次？不止一颗吗？哦，是重播哦。哦，好酷哦。这是什么？哎，又发射了一次了。哇，喷了三，哎，不止一个地方有哦。这个是什么意思啊？传送点之类的吗？好酷哦。哎呀，我懂了，我懂了，这应该是巨型的传送点吧？我要去那个附近把那些通天塔都摸过一遍之后，应该就会开放地图的样式了吧？他笑得好开心哦。博尔雅老师，其他地方的鸟望台看起来也没问题了。哇，太好了，原来的这些都叫做鸟望台是吧？好，林克，接下来就轮到你了。轮到我要干嘛？我是不是不应该穿衣服啊？我等一下把衣服脱掉好了。首先呢我要先把手机放到那个装置上吗？没有错，平板啊，不是手机啊。在那之前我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这样才对嘛。我来试试看哦，这样他会说什么。好，林克，接下来就轮到你了。首先呢，帮我把喂，助手亚美铁，来，我们看一下哦，这个装置它会写什么东西，会变成什么样子呢？啊，这个该不会是传送阵吧？好像是传送阵哎，我到时候可以传送到这里了，对吧？喂，有了有了，我昨天不对，我上一次啦，上一次还先弄了一个祭坛神庙之后，我才能传送回来哦。这么一来，这座鸟望台就会登录到你的普尔亚平板里了。哦。传送装置应该也能用咯，传送装置可以 OK 太厉害了，谢谢普尔亚老师。不过这座鸟望台厉害的地方可不只有这样子而已，鸟望台原本是用来执行测量的，也就是制作地图。
只要使用鸟望台就能直接将地形扫描到普维亚平板绘制地图了。哇，这个就是卫星的意思是吧？怎么样，很厉害吗？太厉害了，没想到这个世界有这么先进的科技啊。不过扫描地图的时候需要使用滑翔伞才行。滑翔伞不是那个地图会的，不是这一台装置会直接帮我扫，我还要自己去手动扫啊。好像那个 Google 地图是用人力车在那边一张一张拍的感觉哦，只不过没有人能像你一样运用智炉，所以一直到现在都还没有经过测试哦。所以呢，来拿去哦，我又可以飞了吗？我是不是可以滑了？有了，终于拿到滑翔翼了，从波伊亚那里取得到的，按叉可以飞翔是吧？接下来就看你的表现了，先来测试扫描吧。可以从那边的发射器帮我飞哦，这是发射器哦，我要站上去飞出去是吧？我也从研究了好好的观察了，我会不会先死掉啊？我怎么觉得我会摔死啊？等测试扫描结束后就来开个最终会议探讨论搜索塞尔达殿下的事吧。首先得把一边的场所登录到地图上才行。你要平安的回来哦，你要平安的回来哦，你要平安的回来。我试试看啊，我们先调查看看哦，这样会变成什么样。哎呦，这个怎么看起来，等一下，他怎么看起来也不是说非常的安心啊。我怎么觉得林克好像也很不习惯啊，这是没问题了吗？林克不能放下戒心啊，林克，我觉得你等一下会死掉啊，我觉得你等一下一定会死掉啊。我弹起来了，这么暴力的弹射装置啊。弹起来了，弹起来了。然后呢，那根管子是什么？那条线是什么？可以让我不会摔死吗？哦，那是什么？好酷哦，好高哦，太高了吧。好帅哦。然后我还看得到旁边那边有一个巨型方块，那是什么建筑物啊？然后我要在空中用这个用手机扫描啊。哇塞，这也太厉害了吧，这个世代的手机。哇，然后那条绳子是什么？然后这样子就可以扫描进去了是吧？监视堡垒。好酷哦，原来这附近也太大了吧，这地图也太大了吧，真的好大哦。我还没有离开这一座那个区块过诶。也太大了吧，天空地图也登录完毕。天空地图不只有地面，还有天空也登录完了，真的还假的？那我如果从这个地方都不按飞行的话会发生什么事情？喂，冲啊林克，我就跟你说你等一下一定会摔死哦，这个地方如果直直往下摔的话普瑞亚应该会吓死吧。等一下，这边还有地名，海拉鲁天空诸岛，海拉鲁平原。摔死了，不要老师，你不是说我可以像其他人运用一样自如吗？我就摔死了。好的，结果刚才的画面呢，我看了两次哦，那个动画竟然是不能跳过的。总之这一次我就小心一点好了。滑翔伞哦，像这样子是吧？只是我这样子会不会出事啊？我要在快落地的时候开滑翔伞是吧？原来是这个意思哦，那我找一下路哦。好像这边有一个亮点，我应该是要去这边找那叫谁啊？那个，我突然想不起来他的名字了，三个字。有了，安全降落了，安全降落吗？刚刚第一次好像没有，是这里吗？瞭望台，这边，只穿半长裤，你有什么意见？你有什么？我们赶快讲话吧。你回来啦，林克，你飞得很棒哦，真不愧是你哦，怎么疯狂夸奖我？可是我刚刚死了一次，所以结果如何？有顺利的扫描地图吗？有啊，那就好，地图在接下来的调查中可是不可或缺的，在世界各地都设有鸟望台，你可以随意使用。然后接下来才是重点哦，发生天地异变的地方不是只有这里而已，难怪其他辅导也有看到哦。目前海拉鲁全境都传出了发生异变的消息，可以借我看一下地图吗？好啊，他没有看过这附近的地图哦。海拉鲁附近首先位于西北方的海布拉地区，再来位于东北方的奥尔丁，那是丁吗？我的中文真的没救了。接着是位于西南方的格鲁德地区，最后是位于东方的拉涅尔地区。好难哦，他刚刚讲什么？我考一下各位，他刚刚讲的第二个地名是什么？我已经忘记了。发生异变的场所主要集中在四个地方哦。虽然没有确切的证据，但是我总觉得只要调查异变就能得到萨尔达殿下的线索。为什么你会有这种第六感呢？这就是101岁以上的老人的第六感吗？说到这个，波伊亚老师，虽然只是传闻，据说有人在西北方海布拉地区的利特村看见了萨尔达殿下。
萨尔达电现在到处飞耶，它是什么传送能力是吗？我也好想要哦，到时候要找他学一下。利特村是吧？利特村传闻吗？虽然天气这种不确实的传闻本来是不被允许的，不被允许啊、就是没有必要听信是吧？但现在就连传闻都是相当重要的线索呢。哦，确实，不然没有任何资讯了嘛。对了，林克，我们刚好也请报社帮忙协助寻找萨尔达殿下，还有报社哦。毕竟没有人比他拥有更多，没有人比他们拥有更多海拉鲁的情报了。报社就在利特村前，如果经过那附近的话，最好去向那边的总编打声招呼，他一定能帮你的忙。我接下来也会继续调查天地一变引发的坠落遗迹和洞穴。深穴哦，深穴我还没去过哎。然后还有人潮较多的村落，试着找我看有没有公主殿下的线索。所以异变的调查就交给你了，林克。我们一定会找到萨尔达殿下的，我一定不会穿裤子给你们看的。啊，你干嘛？你干嘛？干嘛去哪里？你要讲什么？我看到他有金叹号了，很抱歉，没有错，你就该道歉。我穿内裤又怎么样？乔翠啊，有件关于深穴调查的事情，想赶快和洛贝爷爷商量，晚点再说吧。你想去哪里？想去哪里？你想去？好了，那我想要先去看一下那个、深穴哦。不过在那之前，再跟普尔亚讲一下话好了。哎呀，怎么了？除了调查四个地方，还有一个村落让我很在意，要不要调查一下那边比较好？让你在意的村落是在哪里啊？卡卡利科村，它是位于哈特尔地区的西雅族村落。哇，都是全新的单字哦。中文如果遇到全新的单字，真的超难念的。只有我会这样子吗？哈特尔地区有着稀有环状外形的佐纳乌遗迹哦。佐纳乌调查队的精英们正在那里调查。好好好，没问题。这个是支线的感觉对吧？马普记不起来了。好啦，总之大概就知道他在说什么了。是不是等一下，你跟洛贝利打过招呼了吗？洛贝利啊，下面那个 you， 你是不是有一个 iPad？ 不是 iPad 啦，是别注意分寸。你又在叮咛我的衣服，又怎么样了？又怎么样了？我就是这样才自由。这个世界没有人可以阻止我只穿内裤哦。洛贝尔，还是我们现在跟他讲一下啊。洛贝利啊，等一下，洛贝，你脱光光啦，你脱光光啦。是啊，原来是洛贝利，他是爷爷哦，不是奶奶哦，原来是爷爷吗？哈 ，Good night， 真是个 lovely 的 night 啊。Hey you 的 Puria Pad the perfect time not yet， 他还可以继续进化哦。等乔舒雅的弟弟调查告一段落，我就要回到研究所。洛贝爷爷，你有在专心听乔舒雅说话吗 ？Oh no！ 对了，所以 you 刚刚是说什么？完全没在听，他完全没在听。我可以跟你说，他完全没在听。真是的，我刚刚说我想要去弟弟调查了，他刚刚他不是已经说他要去弟弟调查了吗？既然你不想听的话，那乔舒雅就要自己进深穴了哦，所以他会带我去深穴就对了。这应该是第二条支线吧，我猜。唯独这个地方 ，no good， 绝对不可以 go。我来，弟弟是在深穴底部发现的广大空间，几乎没有进行过调查。我来，就连蜜也对那里有什么很 interesting 感到兴致勃勃呢。不过同时也是个非常 very dangerous 的地方，非常危险的地方。蜜怎么能让乔舒雅去那种地方调查呢？他的话好难懂，好难懂哦。你们各位听得懂吗？听不懂的话就算了。听不懂的话，我会帮忙翻译的。万一普尔雅的得意门生有什么两长三长两短的话 ，me 就会 the end， 完蛋啦、只要调查这个画着人形的图，应该就能对弟弟有更多了解。画着人形的图，画着人形的图是什么意思啊？他会给我看吗？啊，剑士大人，真不好意思，不小心聊太久了。没错，我在这边已经那个脱光等你们很久了，脱光也没有脱光。所谓画着人形的图。这是调查队在进行地底调查后带回来的收集品中所找到的，吼吼吼！调查人形图哦，石板的感觉是吧？哦，就是指这块地图上所画的图，两足站立并举起单手的这个姿态，不觉得看起来很像人类吗？应该就是，我觉得不是人类，感觉像是那叫什么东西啊？老鲁的那个种族哦，我忘记他们的种族叫什么了。若这图上画的真是人类，说不定能成为弟弟有人类存在的证据呢。吼吼，所以想要去一探弟弟，看看有没有残留和图上所绘之物相同的东西。可是，你没有能力是吧？没错，我来。
神学我来，乔舒雅，我知道了，那个调查画着人形的图这件事情，就交给蜜和林克吧。林克一脸不要的感觉，你确定林克想去吗？阿公，这样没问题吗？又就用身上的普尔雅平板找出和那幅画相同的东西，然后用照相机拍下来照片给乔舒雅看吧。这个 perfect 的计划怎么样呢？照相机就是照相机不是吗？不是有看过了吗？公主的私密，公主的自拍照好像都被删光了。我在讲什么？照相机是能将喜欢的景色，这个我当然知道啊。看来业务还不会用呢。我是哪人？不，对不起，我在乱讲话。刚刚的消音。不过没关系，蜜会教又使用的方法的，跟蜜走吧。所以地底下会出现很多怪物，就拜托又哥当蜜的保镖了吧。你不要去吧，我不想要当保镖好不好？你不要去了好不好？那蜜想想就从这个监视堡垒南方的深穴进去好了。蜜先出发了，又准备好就过来吧。See you soon， 洛贝爷爷，等等，他说等等哦，他刚刚说等等欸，那我跟他拿一下东西好了，他应该会给我东西吧，我猜。乔舒雅，你要给我什么？走掉了，真的是傻了的表情，好不好？不好意思，把监视大人你牵扯进来了。洛贝爷爷每次一碰到乔舒雅的事，就会不顾一切的采取行动，至少请你收下这个吧。哦，真的给我了，光亮花的哦，光亮花的种子哎，那个我在空岛拿了蛮多的，还把它煮成水果料理吃哦，然后去打方块了。还有这个也是木剑五根。20块，我知道这个可以用20块哦。深穴是深到地上的光也无法照到的漆黑地点，只要你用弓箭将……哦，原来是这样子哦。哦，往南门走，没问题，没问题。好，交给我了。啊，按错，不好意思。那个，我马上来试试看哦。是这样子用吗？魔像之弓，然后我看一下哦，光亮花的种子借我测试一下哈。哦，有吗？有亮吗？你是不是骗我？光亮花的种子没有亮哦。再射一发，嗨！魔像之弓坏掉了，浪费我的弓箭。好了，那在出发之前呢，我想要赚一下钱呢。我记得我上一次有挖到一个红宝石哦，所以说我们先去红宝石那边，先去把红宝石卖掉啊。哎，我看一下啊，哎，我来了，先吹一下口罩啊，没有错，我要来卖东西哦。请收购东西。那我就把红宝石卖掉吧，其他好像也没有什么有价值的东西哦，所以说这个卖掉100卢比 ，OK， 这样就有110卢比了。然后再来，我应该能买个剑矢吧，对吧？我能买个剑矢，对吧？哎，可是我买剑矢好像也没有用哎，买剑矢的话，不如直接去地上捡就好了。它一根五根要20块，所以如果我从一个宝箱里面拿到的话，就等于是省了20块哦。啊，这边的马呢要怎么办啊？我想要租马的话怎么办？紧急的弓，林克大人，没有错，贵达就是我，就是我林克大人。你是不是看到我的内裤，所以想起来我是谁了？你在看哪里？你在看我的脸吗？我叫你看内裤。哎呀，真是太好了，我担心的要命啊！您在这个时间到底跑去哪？抱歉，我太兴奋了。总之您能回来真是太好了。我正在评估监视堡垒能不能建造驿站分站。原来这是驿站吗？负责管理马匹的赖斯也在这里，如果可以在此寄放马匹的话就会方便许多。寄放马匹，可是我要先有马匹是吧？我要自己去抓马的意思吗？我不能抓这一只走吗？啊，赖斯在这里耶，赖斯，自从你来到这里之后感觉这里变得不太安稳，原来是我的错吗？你现在是在说我的错对不对？爷爷，你怎么看起来像是某个那个福德宫之类里面会出现的神像啊？爷爷，你是土地公吗？看来是我想太多了吧。你是第一次来这里，建议你可以像中间的士兵。对的，我想要登陆马匹哦，你可以给我一只吗？好像还不行哎。好了，那他刚刚说去南部哦。不管了，我们先从南门这边过去哦，然后去看一下东西。他说什么？为什么会飘起来？他在看哪里啊？你在看哪里？看我？他应该是在看那个吧？哦，那边啊，那边有那个。那叫什么东西的空岛啊？我们上次去看的那个空岛啊，不对，我们一开始在的空岛 啊他说的深穴应该就是那个红红的地方吧？总之我就先跑过去看一下吧。这怎么有东西钻出来了？这是什么？这是骷髅中药材吗？为什么这个中药材还会变成骷髅啊？不对，我在讲什么？这个中药材还会变成那个、啊、骷髅啊？好强哦，攻击力20哎，中药材之骨哦。
斩断也会继续活动的诡异顽骨哦。哦，所以很快就会坏掉哦。攻击力很高的代价就是很快会坏掉是吧？但我还是捡一下好了，感觉有比没有好啊。所以说我看一下哈，有什么东西丢掉比较好啊？我把旅人双手剑、士兵之剑还是石首斧丢掉好了。总之我拿起来这个骨头吧，也好恶心哦，真的是拿骨头在手上走哎。好了，那我先继续前进。哎，这边还有蜜蜂巢，蜜蜂巢我猜应该要用火焰果打吧，我来试试看啊。我不确定到底射了会怎么样，总之我就先射看。哦，蜜蜂烧起来了啊！然后呢？哎，这冲过来了，跑过来了，史莱姆也来了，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我再射一发好了，这样射下去会怎么样？啊，射下去好像什么也没发生，它还会变阵型哎。等一下，我再拿一次火焰果，这样射它会怎么样？哦哎，这样有效果吗？啊，爆炸了，爆炸了，它好像变成风了。这是什么意思？哦，蜜蜂巢可以让我往上飞哦。啊，我刚刚想说为什么看到一个风域的感觉哦，原来是这样子哦。哎，蜜蜂巢没有掉任何东西吗？哇，看到旁边有那个萤火虫哎。啊，萤火虫我好像抓不到，那我可以把它射死吗？来射到，我射到了，萤火虫可以射死哎。啊，这个树怎么会动？这个树啊，哈哈哦，这个树怎么这么强？等一下，这个树怎么有点强啊？我先吃个料理哦。我身上还有蛮多东西的哦。先吃个炖水果，好像有点浪费。先吃个烤，好了，就炖水果了啦。等一下，我记得我上一次有学会那个格挡对吧？格挡是这样子哦，先注视敌人，然后不用格挡了，打他屁股就好。哎，没伤害呢，没伤害。我该不会，我该不会要拿斧头吧？哦、我还有斧头哎，好险！我来试试看哦，拿斧头会怎么样？哎有哎，拿斧头就有效果了。嘿，哎有了，砍死了。啊，然后他就变木材了。啊啊，有，那个树不会砍到我、哦。巷子，就这样。啊，这个东西呢？木材捆。所以它是一个会走路的木材捆哦。啊，好了，那我大概懂了。会走路的木材捆跟会走路的中药材哦。目前这个世界最主要的怪物就是这个。我以后要小心树哎。又有小蝙蝠在飞，射死你！啊，没中。竟然没打中。 OK 各位，那我走到这个深穴的附近了哦，只不过它旁边有一个神庙，我先去那个神庙好了。这个东西踩上去会扣血对不对？我猜会扣血吗？欸，不会哦。哦，好像也还好哎。哎呀，这深穴看起来好恶心。哎呀，这什么？这位旅行者不行啊，你千万别碰它。哦，是我手上那个瘴气的感觉是吧？我身上已经被污染了，没问题的，不用担心。然后这边是那个探索的探索队吗？否则体力就会被夺走，陷入动弹不得的窘境哦，就像我一样。我看你还是动得还蛮开心的啊。啊，这叫我的爱心，啊，差一点哦。我如果站在上面够久才会消失是吧？啊，不，才会消失，才会扣血是吧？我如果站不够久就还好了。好了，那他刚刚跟我说一些说明哦，不过我先不找他讲话了。我看他那边有马了。那个马是什么？我先去找马好了。等一下，我要跨过去哦。哦，好难受。好，我帮你减轻痛苦好了。我帮你减轻痛苦。哇，危险！你看他，还可以随便动。你看他还是可以随便动，还在那边骗人。那个一定是可以直接踩的，只是会扣血而已。总之，我现在去找一下那个马哦。我们是不是要用走的慢慢亲近啊？我猜应该马的话不可以直接跑到他身上吧？那边有一只黑马哦，我决定就是那只黑马了。他 只有他配得上我的样子哦。你看我的披风是什么颜色。哎，还要想跑去哪里？去哪里？臭马啊，打错人了，不好意思，打错马了啊。算了，之后再找机会吧。哎，我继续追一下怎么样？还是我要拿的啊？我想到了，我手上有苹果，我如果拿着苹果会怎么样啊？这样子会怎么样？拿着苹果他靠近的话，马会靠近我吗？放置骑乘。哎，我可以骑上去。安抚是什么意思？我接着按就好了吗？我们拍他，用力拍他。好，我还没拍到吗？不晓得哎。我要怎么拍？我就一直拍就好了吗？安抚急杀，急杀是什么意思？这样子吗？好，哎，我成功了吗？哎，我好像成功了。哎，我抓到一只马了，各位，我成功了 ，Go！ 我可以一直拍它，哎，哈哈，而且我还是抓到它后面那个鬃毛，哎，这样不会痛吗？听说没有马鞍的马骑在胯下，蛋蛋会爆掉，哎，这个没问题吗？
好啦，那既然成功抓到，成功骑到一只马了，我原本是想要黑马了，不过就算了，白马也行啦，毕竟他喜欢我，他喜欢我，所以我就喜欢他了，我就是这么简单的男生哦。那是什么东西啊？那是体力的意思吗？体力草吗？不是很确定哦，好像是体力草哎、欸。哦，我可以用这个方式冲刺就对了。原来是这样子哦。好了，那我看一下哦，这边是深穴吗？我先骑到深穴的这个旁边的这个遗迹一下哦。哎、欸，用马移动真的好快哦，哈哈哈哈哈哈。哦，好，那我要下去，要怎么下去？急刹。哦，这就是急刹哦。哦，那我这样下马就好了。啊啊，那他也不会乱跑了是吧？喂、哦欸，我自己的马哎、欸。啊，如果吹的话呢，他会跑过来吗？他会跑过来吗？这应该是就是叫马用的吧？嗯？嗯？这只马是不是欠我拍马屁股？哎、欸，这怎样？它浮现了、欸，是因为马靠近它了吗？好了，总之我先摸一摸，然后我们进去探索一下这个神殿叫什么、啊？这个神殿不晓得叫什么哎、欸。我对每一个神殿都有好奇心哦，到底名称叫什么之类的。老鲁，我好想念你哦，老鲁你在哪里？这里叫做智慧之轮，我没有智慧。吉欧西尼欧神庙，吉欧西尼欧 ，OK， 我会了。吉欧西尼欧神庙，我上一次最后去的神庙叫做什么神庙来着？我忘了，阿斯神庙吗？哎，然后我目前进来这个神庙之后，有看到那边有一个叉叉的形状哦，然后有看到这边有一个板子哦。所以代表我要把这个东西从那个叉叉带出去，对吧？我猜，因为这个是一个叉叉的形状，对不对？哦，哎，简单。那我要用的话，就是用救急手拿起来，对不对？拿起来之后转向，虽然我不知道这叉叉是要干嘛的，不过我们就把它嘟进去哦。哎，嘟进去，哦，来嘟进去，喂、哦，哦，有了，嘟出去了。然后呢，卡到了。OK，OK，OK。然后放弃一下哦，这样就带出来了嘛。啊，带出来之后要干嘛？这东西是干嘛的？这是要当做……啊，我懂了，我懂了。这个就是一个道路啦，又跟之前的那个最开始的一样哦。这太简单了吧，小看我的解谜脑袋是吧？我可是到目前为止都有很多桥用莫名其妙的方式连过去了呢。然后这个路也太难走了吧。我看一下哦，这可以爬过去吗？还是我直接跳过去？哦，啊错了啊错了，哎哎，掉下去了啊。这个能爬吗？为什么不能爬啊？林克，林克你不是很能爬吗？来再一次哦，先按跑步。哦，哎呀，又没按好。哎呀，因为跑步的按键跟那个跳跃的按键是在不同的位置哦，所以我要先按跑步之后再跳跃。总之我现在这样子过来了哦，然后应该又要做一样的事情吧。这边这是一颗大石头哎，那个大石头我应该也是可以直接拿过来了。来，那我就直接拿起来哦。再来就是要转向的话，转向的话按着 R， 然后这样子吧。哎，不对，这样子，然后转向，再转，不对，错边了，再转。再转，啊、哦、有了，为什么这样就转过来了？我不是很懂啊，我没办法理解哦。它上下左右就那样子，为什么我能转过来？然后这边好像有箱子哎，我先拿一下好了，这样就可以上去拿剑矢了。对，怎么难跳？一次、两次、三次，有了，它只能跳直线的哦，原来不能在空中旋转跳啊。好 ，OK， 那这样就可以再拿宝箱了。好了，这次是剑矢20只，对不对？兽药。怎么是青蛙药水？兽药到底强不强啊？其实我不太确定哦，不过之后如果有打 boss 的时候再说哦。好啦，那再来就是要把这个东西拿起来哦。然后这个要怎么塞啊？这个要塞的话，好像错角度了。再转一下。哎，这个可以吗？塞不进去，洞不合。那这样子的话呢？哦，可以。哦，过去了。哦，这个过去的感觉好舒压哦。然后再来要香的地方是哪里啊？我要香在右边这个地方吧，所以先转一下方向哦。这样子应该也可以直接放下去，它就会倒了吧？放下。哦，这怎么还有重力问题啊？大家我的斧头，不要乱丢，武器很珍贵，好不好？这样子就可以了吧？放弃，嘿 ，OK， 那这样应该就没错了啦。哦，香的超漂亮哎！我刚刚其实是乱按的，然后按就成功进来了，我自己都没想到是这样解哦。啊，这样子就解完了对吧？然后我看这个神像看了好多次了，一直很好奇这里面到底是什么。我这样可以把它叫出来吗？我这样按的话会怎么样？神像，有听见吗？啊哈，只是射不进去，还我剑士。
你不尊重神像欸，神像还会帮助我吗？哦，那我现在不管那些东西欸。好啦，那我就直接拿他的祝福之光回来吧。要四颗才可以增加血量对吧？我目前才两颗欸，我的神殿真的是要好到死了吧。这个 OK， 那这个神殿也成功截掉了，所以说司马懿我们走咯。为什么这只马看起来像是僵尸马？它的颜色有点恶心欸。找到司马懿，没错，这就是他的新名字哦。总之我就好像骑到这边就好了哦。他有抵抗欸，他不想去踩那个欸。站起来，我有话要跟你说。我们来看一下他会讲什么。旅行者先生，你的身体不要紧吧？这奇怪的东西叫做瘴气，为了安全着想，你还是不要靠近它比较好。似乎碰到就会吸体力哦。哦，他碰到瘴气哦。会慢慢恢复。在地底的时候完全不会恢复哦。在地底不会恢复体力的意思吗？还是只有他会啊？我应该不会，我应该会恢复吧？哦，难怪他站得起来了。那这个就说得通了。啊，这个地方是怎样啊？我要直接跳下去吗？等一下。洛贝利真的不要紧吗？洛贝利已经下去了。是我内裤超人，奇瓦尔是我。喂，别这样啊！不要突然和正在看深血的人搭话，会掉下去是吧？会掉下去吗？现在佐纳乌调查队的伙伴正在这个深血进行调查。如果我不小心脚滑进去撞到伙伴的话，该怎么办啊？不好意思，我刚刚打嗝，所以停顿了一下啊。下次可别再突然和我搭话了呀！我连裤子都湿透了，还得继续调查，真是累死人了。我差点说成尿死人了。那我要跳了，老哥。啊，好危险，好危险！哇，我要跳了！喂，他应该快吓死了吧？哎呦，好恶心哦！等一下，我是不是应该要先用一下降落伞啊？我们再往下哦。哦，哇塞，太黑了吧！深血看起来也太黑了吧？上面完全看不到哎。哇哦，这里是不是会出腐朽者之类的生物啊？然后，总之我下来了。洛贝利先生到哪去了？洛贝利先生啊，洛贝利先生是那个阿公啊，我继承那个书什么雅、啊，想不起来名字。这个东西能踩下来吗？不行哦。总之我们跟他对话一下吧。您就是林克大人吗？是的，哈奇诺。初次见面，你好，我是佐纳乌调查队的哈奇诺。洛贝利先生吩咐我见到您之后要将您带到他身边，但由于我是突然被找来，所以准备的光亮花种子已经用完，于是就找不到他了。原来是这样子啊。那你也是挺辛苦的呢，不过我身上有很多哦，只知道他应该是往那道光芒方向走去了。那是什么东西啊？然后他越走越远，看起来也太危险了吧。我想往西边走过去。你怎么知道哪边是西边啊？我怎么看到不像西边呢、啊？这么厉害。请问尼克先生，林克大人身上有光亮花种子吗？没带。那可不行啊，这是连地上的光也无法照进的黑暗之地，在没有光源的情况下进来可是很危险的。您可以在洞窟那边轻易获得哦，给予冲击就会发光，丢在手上就会发光啊、哦！哦，原来是这样子哦。可是用弓箭射的话会坏掉吧？我不知道哎。好啦，那大概懂了啊。这个东西能够给我吗？小气。好了，那我就稍微探索一下这个附近哦。而且虽然说地上之光照不进来，但是这边还是有一些植物的嘛。啊，我要去的地方就是那个吗？这个是什么？会发光的荧光虫的感觉吗？可是我一直都碰不到欸。我再用箭矢打的话，它应该就会消失了。啊，我想要先试射一下光亮花的种子哦，看会变成什么样子。这样子，哇，原来会长出来哦。哦，它要射在地面之上才会长出来的感觉，如果射在其他地方的话就不会长出来哦。然后这边叫做欧尼西什么东西没看到啊。总之我们先调查一下吧。又是那个绿色的神圣之光欸。没错，就是原亮色之光哦。好像是一个树根是不是？里面还有一颗很像琥珀的宝石。然后就长出了另外一根树根了吗？也不是长出来欸。哦呦，发光了欸。哦，好亮哦。哎，而且这个东西这样子发光的话，是不是地底里面就会被照亮了、啊？哦，好亮，好亮！该不会这可以净化大地吧？哦，好干净！一瞬间草都长出来了，比我的头上还绿。哦，然后这边就可以传送了是吧？哦，原来是这样子哦。啊，这样就登录了、哦。林克，你的反应也太快了吧！我都还没搞清楚状况，你怎么就懂了？而且这边还有写位置哎。破魔之根的光芒让周围变得更明亮了。哦，原来这叫破魔之根哦。了解了解。哦，哇，超级亮欸。这样就没问题了欸，我们可以随便探索了吧。
那光亮化种子好像也不是说非常的重要啊，在这个洞窟里面啊，这边有一个调查哦，是洛贝利的。Hey you， 绝对是洛贝利。Hey you， 地上的光线完全没办法照到这里，连蜜的护目镜都看不清楚。这阿公是不是只会基本的单字？他想要学，但是他想要用外文去讲话，就像是有一些人学了语言的时候呢，他学了一点日文，他就会故意说阿里嘎多。但是他其实其他句都不太会的那种感觉吗？啊，不好意思，我不是在说你们哦，我只是在说如果有那种人的话，就是大概是这种感觉。我这个阿公是那一种感觉。要是你能把光亮花的种子带来，那可就是太好了。话说回来，这条发光的树根又是什么？这个我会哦 ，Lighting Tree 又是什么？虽然不是很清楚，但是不会造成危害的样子，我们赶快跳过，当作我会那句就好。对了，这个地方好像就位于最近地上出现的神庙正下方。蜜也想看看西边的发光树根，又也 hurry up 吧。所以地上如果有神庙的话，地下就会有树根的感觉是吧？那个神庙就拥有神圣之力，从那个神庙长出来的根哦。所以就是神庙里面那两个人的根的意思吗？我刚刚想要射的那两个人的根吗？而且这空间也太大了吧，一个深穴就这么大，我到底是要探到什么时候了？好了，那边还有一个营地哦，他刚刚说往西边是吧？这东西我一次都踩不到吗？我踩到了，竟然踩得到，我跑快一点就可以踩到了。这叫做暗荧光虫，栖息在阴暗深穴的多翅竹虫，可以制成药物。哎、哦，可以制成药物，那我是不是可以跟中药材一起煮啊？这边有没有锅子啊？好像没有锅子的话没办法用哦。这边是消磨时间用的，再看一下吧。这边还有一个营地哦。嘿呦，还活着吗？仔细一看，这附近到处都是瘴气呢。为什么你没事？我没事还能理解，为什么你会没事？太靠近的话可是 dangerous 的，如果没有光亮花的话就直接 the end 了。不过连第一次到地底的蜜都能平安活下来了，那 you 可是 no problem 的。蜜的护目镜看到了有趣的影子，也许那就是乔舒雅在找的，有着人形的某种东西。怎么听起来像是安娜贝尔？听起来像是恐怖片里面会出现的东西。恐怖片是什么？恐怖片里面会出现的东西耶，那个没问题吗？我要先去西边那边有发光树根的地方了。 OK 没问题，西边那边是吧？西边在哪里？ See you soon 咯。 See you soon 咯， low 就不用了，See you soon 就好了。啊，踩一下火。他说西边哦，西边应该是哪个方向啊？地图要怎么看啊？我要打开地图这样子看吧。西边的话在这个方向哦，所以说我们就往、哪个方向啊？我们现在往这个地方，我直接做个图钉好了。这样做个图钉应该就可以知道了吧？哎、是那个地方吗？好像也不用做图钉哎。那边有一棵很大的，应该也是神庙的树根的感觉吧？我们去碰那个应该就能传送了。总之我们先过去那边看看吧。哎，结果我今天根本没有在找塞尔达公主，好像都 不在意塞尔达公主是死是活一样的感觉，在一直在地下的深穴这样探索。哎，还跟一个老头在这边玩捉迷藏哦。老头你在哪儿？前面是不是有一只看起来很强的怪物啊？哎，那怪物看起来很强哎，那个我可以过去吗？路贝利爷爷是不是挂掉了？哎，哦，这个是坏掉的树根吗？它怎么红红的？呀呀呀呀！等一下哦，我想要练一下上次的战斗技巧哦。先注视啊，这不是，先注视哦啊，踩到，先注视，然后等一下往后跳，先注视往后跳，哦有了有了，然后啊等一下按错了，哎呀这是什么东西哦，还可以这样用突击啊，完美完美，这就是真正的战斗哇，太多下太多下，好像很浪费武器的那个精准，啊那边怎么爆炸了？那边怎么有人自爆了？祖纳尼乌姆。这边也有佐纳尼乌姆，原来佐纳尼乌姆就是这个、哦、我记得上一次好像有说什么可以做成电池的样子哦，所以我就是要从这个地底里面带上去用就对了。我刚刚有挖到矿吗？还是他们掉的啊？这个是牙齿哦，可以和虫子一起熬煮变成药材使用，也太恶心了吧！我拿牙齿当做药材哦，也太恶心了吧！这只怪物是全身上下都是啊，对对对，好痛，全身上下都是营养是不是啊？等一下，我先按一下哦，哎，闪躲一下哦，哎，不用闪躲，打一下，打一下，往后跳，哎，这样完全不用躲，旅人之剑，佐纳尼乌姆，哎，真的它会掉，茉莉布林的牙齿，而且我的那个骷髅手真的超强的、啊，哦，又是一个牙齿，茉莉布林的起脚，药材，总之又是药材。没问题，全部都是药材。哎，这好痛！那王八蛋一直在偷射我，好痛！我快死掉了。等一下，先吃个药、哦。我看一下啊、哦，
速速要的话是要加速度吗？我来试试看好了，移动速度加二，哎，还是我就从这个地方这样子，哦哦哦一下，哎，然后偷打，哎哎，石手斧快坏了哦，我拿的不是石手斧，我拿的不是那个骷髅手，是石手斧哦。然后这上面的王八蛋一直射，一直射，给我下来！他死了吗？哦，一箭就死掉了，怎么这么脆弱啊？波克弓，然后这个是佐纳尼乌姆，哦，好多剑士哦。混乱花，恶臭的野生花朵，闻到就会神志不清啊，听起来是挺臭的啦。我比较臭，我不确定比这个要干嘛，啊。然后这边有矿物哦，我如果要打矿物的话，我记得好像是需要用这种有岩石的锤子，对吧？喂，佐纳尼乌姆哦，这个全部都是佐纳尼乌姆哦，那我就顺便采一采好了，到时候可以拿去用吧。这个东西感觉就是要多挖一些哦，而且剑士超级多哎，我觉得我的弓箭会先不够用哦。大的佐纳尼乌姆还有大的，纯度极高，其功率绝非一般的佐纳尼乌姆可相比哦。原来就是哦，所以它就是能源嘛。OK， 没问题。哎，等一下，不要乱跑，不要乱跑，先来打一下。哎呦，把这个挖横矿哦，跳起来攻击。还可以跳起来打 哦原来可以这样子跳打哦。然后这个矿怎么挖不完呢，啊？这到底有几颗啊？啊啊！我现在要去哪里？我现在是要去哪里？我继续往前走的话，看起来很危险呢。他说要往西，我有没有走错方向啊？应该没有错啊。往西的话就是这个附近哦。先把这个删掉啊。那我们就继续往啊，我看到北了。那个地图上面有写一个 N 啊。那我往这个方向就是往西的方向了，对吧？烟雾蘑菇味道相当苦，无法拿来食用。可惜，我原本想说要直接吃吃看的，然后这边有好多萤火虫啊，啊，这次那些那个怪东西我就先不理了，我先往前看一下那个地方能干嘛哦。我到底要去哪里才可以找到洛贝利啊？洛贝利到底怎么躲掉那些那个中药材，然后跑过来的？我他们的箭矢还蛮准的呢，他们的箭矢很准呢。有力有力，快点快点，有东西追过来了，怎么还有会飞的中药材？那中药材是会飞的吗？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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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到了，洛贝利，我看到了，洛贝利，不管了，先调查这个，然后我们把这个地方的传送点给开哦，这叫做伊亚利斯之根哦，那这上面一定有伊亚利斯的，哇，好亮，整片都亮了，亮的程度还不止刚刚的亮法哎，哦，还会回血哦，原来这东西摸完会回血吗？没有回血，竟然没有回血啊！刚刚发生的那个特效是怎样？哦，然后他们就回去了，这地下也太多那个了吧，中药材在走路了吧？所以我如果需要中药材的话，来这边取就好了啊。这边还有一颗石头，不晓得是什么。总之，我们先看一下洛贝利要干嘛啊。洛贝利，我来了，那边还有石像哎，那边还有两尊石像在摆那个叫什么？确认 ，Cyto Chase 哦，那个是肌肉石像吗？可是看起来像蜥蜴人哎。洛贝利你好啊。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来，我们看一下什么？什么？原来这个像发光树根的东西能够发出这么柔和的光芒啊！这种感觉，哦，这清爽的感觉就像是身处在地上一样啊！而且不知道是不是错觉，总感觉有种身体受到疗愈的感觉，那是进化吧？我猜应该就是进化的意思吧？嘿呀，你刚刚都没发现我，我刚刚站在你前面打了你一下，你竟然都没发现我，你又是看我的内裤在认人是不是啊？毕竟你的视线那么低哦。哎呀 ，Hey You， 终于来了！米有个东西想让 You 看一下哦。什么东西？什么东西？他干了什么？二足站立并举起单手的这个姿态，不觉得很像乔舒雅说的画在碎片中的画像吗？哦，所以我要拍这个哦。这些那个肌肉石像哦，正是照相机使用的时机了。照相机应该是奇怪的，照相机应该是普尔雅平板的基本功能才对。我就比较不常低头，我平常在坐公车的时候我都在睡觉。可以把普尔雅平板借我看一下吗？普尔雅平板借你看一下。好的。 Oh my goodness， 照相机和海拉鲁图鉴功能都被锁住了，照相机功能原来被锁住了，原来是被锁住了。 You wait a minute， 你记得这个键和这个摇杆在 touch 有摇杆，那上面是有摇杆的吗？在 touch 这边之后，那个手机上面是有摇杆的，哦，照相机，普尔雅平板的功能之一。照相机竟然也是能力哦，没想到照相机竟然在那个里面之一哦。我以为全部都是特殊能力呢。总之我这样就可以随便乱拍了，对吧？哎，好哎，我喜欢照相机哎。哦，图鉴也可以拍哦，
生物92，太多了 ，Alright， 我还想要看其他地方，你怎么就跳掉了？这样一来，又就能够使用照相机和海拉鲁图鉴了，又顺便拍拍那个人形雕像的照片，测试一下照相机功能吗？任何事都要 Let's try， 又就先测试看看吧。等又拍好之后再给我看看，好，没问题。拍一下地底人，拍一下地底人，我看一下啊，照相机，然后拍一下地底人，嘿，嘿，漂亮，存在相簿哦，可以存哦。这样存会存去哪里啊？这样存的话会存到哪里去啊？哎，我还可以自拍哎，哎呦，哦，自拍功能，我可以摆 pose 吗？拍摄风景，拍摄，我的 pose 呢？没有 pose 啊、哦，博客工，博客工，这样子好了，这样够近吗？哎呀，穿过去了，穿过去了，等一下，我的视角再低一点哦，我可以摆 pose 哎。竟然是可以摆 pose 的吗？笑得也太开心了吧！残旧的木盾，所以林克其实是一个木盾哦，然后他已经很残旧了，好可爱哦！还有没有其他的事情能做啊？我有没有办法调一下角度之类的？啊，照相了，哎，然后又有这个姿势啊，这个我在上一次玩的宝可梦的姿势也有看过哎，哦，好酷哦！那我还可以这样子端他的头对吧？或者是端这个火？喂、哦欸，在会失焦哎、欸，太近的时候啊，我要玩多久啊？我们先拍一张照片啊，帅照再说。OK， 登新新种类制地，登录新种类制图鉴，波克弓。请问林克是一种波克崩还波克弓还是盾牌？是破旧的盾牌还是波克弓？原来是可以拍的吗？好了，那我就顺便拍一下吧。那个残旧的盾牌也拍一下、啊，没拍到，可恶。那个也太瞬间了吧，他好瞬间哦，等一下我再拍一次哦，那一二三嘿，哎没有拍到，再一次一二三，哦中了中了中了，这样应该就中了吧，这样有中吧，有了残旧的木盾哦，没问题，这样就拍到了、哦、完全看不懂你在拍哪里哦，好啦，那差不多就这样吧，啊再来我想要先看一下哦，我刚刚拍的照片长什么样子啊，应该是这样子看吧，哦相簿是直接拍这些东西在这里哦，啊，好可惜哦！原本想，如果可以的话，我还是想要拍一个老鲁下来的哦。然后我只能存96张的样子，哎，这样看起来的话，然后他刚刚要我干嘛？哦，他要我拍石像哦 ？What？ 怎么了吗？我要去观光旅游一下，不好意思，人像石，人形雕像就在那边啊。好了，好了，好了，我会去拍的，我会去拍，我会去拍，没问题，我会去拍。那在那之前，我再拍一下这个好了。不对不对，马应该不会到这个地方来哦。这样子拍的话会变成什么？这样拍的话，不会变成萤火哎。好啦，那他说的石像就是这个吧？来，那我拍一下哦，举起单手的雕像应该是这里吧？哎哇塞，这个还可以用那个陀螺仪哎，我在这个游戏还没用过陀螺仪哎，好酷啊！然后我按错了，等一下，太近了，太近是不行的吗？太近是不行的哦，那我就拍这里好了，举起单手的雕像哦，我们拍这个位置哦，存在相簿哦，一定要存在相簿哦，那如果满的话还要丢掉旧的照片是吧，嘿又怎么了，用照相机拍到人形雕像的话就 hurry up， 快点让我看看，急什么急什么，老爷子 老头急什么，哎呦，有拍到 very good 的照片了吗？有啊，当然啊，我喜欢的性癖都拍在这个里面了。Beautiful， 想不到老头儿，我跟你的性向，我跟你的性癖是差不多的呢。我们的性癖都是腋下，睡啦，老头，又拍得很好呢。这样乔舒雅应该也会感到心满意足吧？我也这么觉得呢。不过无论是又使其发光的树根还是乔舒雅在调查的这个雕像，只要静下心来仔细调查，应该都能获得许多新的发现吧，那么要先走一步回去了，喂喂，在金石堡里再见吧， See you soon， 可别让乔舒雅等太久哦，好啊好啊，那我要怎么上去，我只能用传送的回去吗，好了，那我看一下、哦、其他的也可以拍吧，其他还有什么像啊，这两个好像是没有头的对吧，我如果拍这个的话，乔舒雅哎，这有头哎，所以这每一只都长得一样哦，这好像每一只都长得一样哎，然后我又按错了，应该是有机会可以拍到我理想的那个照片的吧，然后也可以拍到乔舒雅想看的那个照片，有了，就是这个位置，乔舒雅一定会很高兴的，乔舒雅一定会很高兴。
哎、欸，这是谁？怎么有一只奇怪的鸟人？终于有动静了吗？你又在装什么中二病？别开玩笑了，你才别开玩笑，在装什么中二病？你在干嘛？这是什么东西啊？这东西是可以拿来做肯德基的吗？佩恩，他叫佩恩哦。我的痛楚在你之上，以他没有扛击了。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走错地方了。那是佩恩哦。哎呀，这个轮廓，难不成刚刚在天空上天上飞的人就是你吗？是啊，是啊，是啊。想不到我竟然能亲眼见到值得纪念守卫被鸟望台发射的人，真是太荣幸了。原来我是守卫哦，我是第一位是吧？我是守卫。我是守卫，我刚刚想要讲另外一个守卫的那个破笑话，但是我没有讲下去，因为我怕。请问你怎么称呼？胯下人，你名叫林克啊？等等，林克不就是你？该不会没有错，培恩，我的痛苦在你之上，刚好和那位剑士大人同命啊！哈哈，你要努力让自己对得起那个名字啊！好啊好啊，那你要摸摸我的头吗？啊，雪莉了，还没自我介绍呢，我是白旗报社。的记者应该是吉吧，名为培恩，培恩不好意思，培恩好了，我就叫他培恩的啦，反正老鲁我也叫他老鲁哦。OK， 没问题哦，所以他就是报社的人哦。那我原本要去报社那边那个找报社的人，现在就不用去找了吧？我打算马上把鸟望台首次启用一次写成报道，那么我就先告辞了。还不要告辞，我有事找你们报社啊，不对，我要去找总编辑哈、哦。最近人手不足，是必须四处奔波才行，必须四处奔波才行。不好意思哦，今天念得不太顺哦。如果像你一样勇敢的年轻人能来当记者就好了。你是说这个积雪三十公分，风中残烛之类的吗？我应该后置的时候还要加这些图哎，不然大家应该看不懂哦。我就职的报社就在西北方的海布拉地区，就在通往利特村的桥边哦。刚刚有人讲过了，好。你如果有兴趣的话，一定要来看看哦。那么，再会鸟，再会鸟，再会鸟。我记起来了，这个沟通我喜欢哦。今天辛苦了，今天辛苦了。再会鸟啊！然后我的披风穿到我的屁股里面了。啊，那是披风吗？啊，那是箭矢筒哦。好了，那我们再来要干嘛？我们再来要做的事情是找……哦，是要去下面了，不是要找普维亚。一不小心就会找到普维亚这边来哦。嗯，毕竟人家是熟女哦，熟到100岁的熟哎、欸，然后他这边有矿哎、欸，这个矿可以借走吗？哎、欸，可以吗？可以吗？啊，剑士大人，那是调查用的备用品以及研究用的样本啊，不能拿吗？还请你不要随意乱碰。哎、欸，我是剑士大人哎、欸，你在讲什么东西？半身苦又在半身苦，喂啊，喂啊，哎又回来啦，是的，是的，那张很酷的人形雕像照片，拿给乔舒雅看看吧。来吧来吧，我拍超棒了哦，你有看到吗？一下完美的照片，举起单手的雕像要拍的位置一定就是这里，中央海鲁拉地底了，一下就是这个碎片上描绘的就是他没错。请问碎片上面该不会是以前的人的写真吧？是以前的人的信癖留下来的写真集吗？这样的话很难受呢，那些人应该会觉得很难受呢。剑士大人真的非常感谢你，不客气。从这张照片来看，碎片上果然就是以人来作画的，没错。这可是大发现啊！你说腋下写真吗？也就是说地底曾经有人存在，只要继续调查，应该就能找到蛛丝马迹。得快点调查啊！不过在那之前，我有东西想送给剑士大人作为协助调查的谢礼。这是我在调查地底时发现的，我想这是佐纳乌文明的遗物。佐纳尼乌姆，我刚刚要拿你就不给我拿，我现在给你照片你才给我，那我下次就自己拿了。能从中感受到一股神奇的力量，可能是某种特殊能源。哇，你怎么知道？你好厉害哦，说不定能在搜索萨尔达殿下的时候派上用场哦。好好，没问题，谢谢你。OK， 好，有没有相同了？我先看哦，谢谢叔叔，谢谢爷爷，谢谢林克，没问题。这样子就完成了，哎、欸，这是主剧情哎、欸，你脱光光啦，是啊，怎么了？你要去哪里？对 ，very nice， 哎、，very 兴奋 ，Hey you， 听好了 ，listen， 侦测神庙功能，没有错，我知道啊，有这种事情啊，啊，算了，不管他了。啊，他说什么？研究所要回去了哈，他刚刚说什么？告一段落之后就要回去了，哈特诺村哦。哦吼吼，跟普维亚共同研发平板用的，
除了感应器之外，还能对 U 的平板做一步 进一步的改良哦。地点就位于东南方边缘东哈特尔地区的边界啊。大家好难哦，这个游戏的地名好难哦，搞得好像全世界都有那个中正路一样的感觉，你懂吗？在我看来，每一条路都是中正路，然后是我记不起来的中正路哦，好像有点不一样。中正路很好记哈、哦，哈特诺村，好，哈特诺村，好好好。不过蜜还很在意乔治尔在调查的事情，所以在这边 stay 吧。OK， 你脱光光啦，没有错，我喜欢他说我你脱光光啦的感觉哦，感觉超舒服的，被人家注意到脱光光的感觉，嗯。我是不是觉醒了什么性癖啊？总之呢，再来我想要先去做个料理哦，所以说，借用一下这边的锅子好了。哎，等一下，这边有新武器可以拿了吗？这边哦，没有武器可以拿了。总之我就做一下料理，等一下再继续出发吧。哎，我突然想到，我还没有做过中药材，对吧？刚刚它上面一直有写说什么和虫子一起熬煮的话可以当做药材。我记得我好像有一只虫，对吧？刚刚有抓到这个暗萤火虫哦，暗萤火虫听起来好强哦。所以我就加个两只，然后加个这个中药材进去哦，看会变成什么东西吧。来吧，煮出来吧。颜色什么怪怪的，那个颜色是紫色的呢。不过林克看起来很开心就好了。光亮药，发光5分半，5分50秒，这么久，具有照亮狭窄小范围的光发光效果 ，Level One 哦。哦，原来是这个意思哦。药材就是那个意思哦。我只要把那个药材再加上虫的话。加上那些特性的话，就可以做成这种特别的药水，是吧？所以这样我就会发光了哦。哎、欸，那我想要发光看看、欸，我们先试试看好了，发光会变成什么样子啊？我会发光哎、欸，我的肚子在发光哎、欸，不穿衣服很危险啊！不需要你提醒。好了，那再来我要去的地方，刚才我看了一下哦。应该就是要往西北方这边，对吧？这边应该是叫做。我应该没找错吧？我再确认一次好了。他说什么？西北部海布拉地区的利特村看见了，所以西北部应该就是这个位置。我们往这边过去吧。选择开启冒险笔记，好像没办法指位置哎。总之我就从这个方向这样用跑的，看看等一下会遇到什么。啊，我的马应该也可以叫回来了吧？我的马不晓得跑去哪里了哎，我这样应该逼一逼它就会跑过来了吧？有吗？会过来吗？如果会过来的话，会过来的话，我会帮你摸摸哦。马儿，我找到你了，司马懿。走了，司马懿，你今天过得好吗？我想拍他屁股，可是我怕拍了他就死掉了。OK， 那再来，我们就骑着这只马先回去城镇那边再说。Go， Go， 来来，一边骑一边摸他哦，这样他应该就会很开心的。哎，再，不好意思，踩歪了。Let's go。我来了，救过救过，赖斯，我带马回来了啊，要按这颗啊，登陆马匹还在准备中，对哈、哦，他说还不行用哈，海布拉地区那边很寒冷呢、欸，哎、欸，那这样我是不是要再做个料理啊？啊，这要卡住了，这边是哪？我身上还有，我记得有3道的辣椒料理哦，所以我们直接过去，等一下再吃个料理应该也没差。马的话应该就不怕冷了吧？马会怕冷的话就不叫马了吧？现在我不确定这是什么道理啦。等一下，我看到一个怪怪的东西在那边，那个是什么？那个是青蛙还是什么的吗？那是什么东西？先把它射死，这样它就跑不掉了。哎、欸，这是兔子哎、欸，哎、欸，它掉好多钱哦、喔，它掉好多钱。等一下，用力射，喂，它掉好多钱哦、喔，一卢比，闪亮的绿色卢比，有点开心。才一卢比，见识都比较贵，5卢比，还蛮开心的。然后这边都是绿的，所以都是一块哦，在路上捡到10块的感觉哦，捡到100块嘞，超爽的，连100块都不到哎，我还不如去挖矿。然后这边有一个洞窟，看起来好像很厉害，我有点想要进去看一下，怎么办？我们进去看一下好了，反正我现在有发光效果，上面有东西在跑，在爬。那是什么东西？先发制人，来不及了，没办法，先发制人了。火焰果，喂，啊，死掉了，他掉了一根那个长棒子过来哦。这是什么木棒哦？木棒的话就算了。哎，好像很多人呢。这个叫做霍拉布林中药材哦，长得好丑，他长得好丑。OK， 没问题。哎，只是我不用箭矢的话，好像打他打不下来的样子。
那我好像只能用弓箭哦。哎呦，有有有！哦，等一下，我的武器，我的武器，还是我想到了，我有一把这个武器耶，我这样可以把他们吹下来吗？我以为可以，但是看起来是不行的。就下来吗？没有啊，还是我用士兵长枪之类的可以戳他们下来。我现在不是很想要用箭矢哦。哎，可以哎，戳得到哎，哎，好强哦！哎，等一下哦，我有没有石头可以强化我的长枪啊？这边好像附近洞口都没有长枪，没有石头哦，那就算了。哎，其实怪物蛮弱的，哎，有宝箱打开了。哎呦，还有两颗眼睛哎，这是什么万圣节的南瓜是吧？哦，所以像这种地方是会有宝箱可以开的哦，那这个好好玩哦，我可以无尽一直探险哎，只是这样我的影片好像永远拍不完哎。我这个系列会玩到死吧？总之在那之前，我先看一下哦，这边原来背后就有石头了，所以要用的是这个鱼料建造哦，然后士兵长枪哦，这样就攻击力加一了是吧？我刚刚应该先用这招的哦，然后这边刚好有一个东西可以破坏哦。哦，啊，这是这不是啊，不是要拿那个啦。啊，又有那个大青蛙，大青蛙，但没有弓箭了。我记得武器好像，我的弓箭。我记得我上一次有学会怎么按选择弓箭哦，因为我目前这样按的话，就只能按到武器、食物跟那个盾牌哦。但我忘记怎么按了，我还是从背包按好了。学不会，不管了，之后就会了。OK， 打一枪，再打一箭，这样就死掉了。打到头应该就死了啊！没有武器，等一下哦，再打一次哦。他好像还没死掉的感觉。哎，醒醒，我叫你醒。OK， 归天了。摩洛伊的遗失品，然后好像还掉出那个会掉东西的，它不会掉钱的吗？生命松露哦，把它制成料理可以恢复全部星星，生命松露并增加星星最大值，什么东西这么厉害？所以我星星不只有去那个神殿给他骗东西，我还可以像这样子找就对了，岩岩哦。哦，原来还有这种取的方式哦，琥珀好像还蛮好的，好酷哦，原来是这样子哦，我到时候再找个地方料理，这样我就可以不用去神殿探索了，好爽。然后刚才上面的宝箱我还没开哦，这宝箱不晓得有什么哎，应该可以直接爬吧？这边有楼梯，原来要爬楼梯啊，来看一下这里面装什么吧，是不是？刺枪，我就知道是刺枪。为什么不是剑士 ？OK， 我把我的身上东西丢掉之后，就拿到这一把刺枪了。再来，这个里面还有一些东西哦，我再把它看一看有什么。木剑，木剑真的越玩越缺、欸。好，我来到第一个岔路了、欸，那边有一个人，那个人会讲什么、啊？我该不会可以在这边找自己的房子之类的吧？我怎么看到好像抱着那根木头啊？等一下，先击杀，喂，笑。下马，我会扶好的。这个好像我在现实生活也有看过哎，我会扶好的，竟然是人形立牌吗？这个世界也需要啊。卡邦达啊啊！我的头！哇！糟了！出人命了！我的头被打破了。社长，松达社长，你没事吧？没事的，不是我，松达社长是谁？你是不是看得到我看不到的人？我都做了些什么呀？怎么了？嘿呀，松大社长，我让高士白倒下了，真的非常抱歉，这是不可原谅的事情啊！都怪你突然叫我，这是哪里来的社畜范本啊？就算只是个告示牌，让描绘着尊贵松达社长身姿的告示牌倒在地上，这是不可原谅的事情啊！原来这上面有画他的那个社长是吧？你竟然不认识松达社长吗？松达社长是受到那位塞尔达公主殿下亲自指名将这样的建材放置场至于各地，可说是海拉鲁复兴的关键人物哦。原来是这样子哦，听起来很正常哎。哦，松达建筑店，这个我认识，这个我看过好几次。喂，松达社长的英勇事迹还没说完呢。算了，我原本不太想说，省得受别人嫉妒。其实我受那位有名的松达社长委托，正在执行一件特殊的任务，就是为了宣传松达建筑屋店在各地设立告示牌的任务哦。哦，原来是设立哦，不是人形立牌是吧？不是只有告示牌啊？松达社长长这样哦，原来是这样啊！好好好，只能靠我自己来扶着了，还是人形立牌？
原来你是个人实力牌啊！请您放心，我会好好在这边扶着您的。这家伙脑袋不太正常啊，但是这样一来我就没办法去设立其他构事牌了，该怎么做才好？把手开放开看看。什么？难道你要帮我扶着吗？好，那我要放手咯。哇，发生了不可原谅的事情。这家伙没带脑啊，什么事？哎，要重来了吗？又要重讲一次了吗？哦，没了。我这样都不会倒。哇，你好厉害哦。啊，为什么你刚刚那样子会放手？我完全没办法对着他戳。听得到吗？有听到吗？他好像快吓死了。你看他那张脸直挺挺的看着我，他好像快受不了了。哇，他快吓死我了。我这样算是欺负人吗？我不太确定欺负的感觉是什么，但是好像这个就是欺负人。我没有欺负过人，我也没有被欺负过啊。好了，那不理他了，是怪胎。总之我们先离开这里吧，既然他没有办法给我房子的话，那就没有意义了。哦，这边附近好破烂哦。那棵树会抖，那个树会走路。快走啊，司马懿，你会死掉，快跑。不是，往左一点，快跑啊。司马懿，我怎么先死了？司马懿你还活着吧，司马懿。啊，没关系，我有死亡回归，我死亡之后可以再回归哦。我怎么又在这里？我怎么又在这里？快逃啊，司马懿啊！去，司马懿没事，司马懿还好你没事。等一下，我走错地方了，我是不是应该先把那棵树给打倒啊？算了，不要打他，浪费时间。哎，这边过不去哦，快下马，快下马，林克，快下马，快逃啊！去，快打他！哎呦，我身上带的这个石头好像没有意义哎。要拿斧头哦，应该是要拿斧头或者是那个叫什么锐利的武器哦，像这样子打应该才有用。有没有错？跟我想的一样哦。喂 ，OK， 这样就解决了。精力蚱蜢拥有为了觅食可以持续跳跃一整天的能量，储存在它体内的养分是恢复精力槽的药物主要之成分，也就是蛋白质。昆虫的蛋白质是牛肉的四倍。哦，还有小鸟的树果，小鸟爱吃的小小树果。哦，还有蜥蜴，树蜥蜴，还有什么东西？还有树果，好多哦。原来树这么会掉东西哦，好多橡石哦。哦，还好你没事，司马懿，你知道我刚才可是死了三次吗？好了，那我们就继续往前吧。这边刚好这个村落再往前的话，可以看到那个就是地图的边界了。哎，是不是还有箱子啊？有哎，有箱子哎。这个箱子我认得，好像是要用脚踢的，对吧？用脚踢，哎，脚好痛，脚会痛还用脚踢？你的脚竟然会痛的吗？我上次以为你都不会痛，所以就直接让你用脚踢了，结果竟然会痛的吗？好了，那我换一下武器哦，把我的旅人之剑换一下，走喽！哇，这个村庄好大，这什么树又走起来了？这村庄是只有树在住，是不是？怎么那么大只？怎么有一只卡比兽睡在前面啊？卡比兽也太大只了吧！我知道要怎么办了，各位，我知道要怎么办哦。有没有办法把它往下打、啊？它都吃蘑菇哎，好可爱哦！竟然不是肉食性的吗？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就送它一个特大号的东西好了。我看一下哦，不要拿脚、哦，不要拿橡石，有没有肉啊？我送它一个肉好了，瘦肉，送你吃瘦肉。哎，我的瘦肉不见了。嗯，这是要出事了的意思吗？哎，被制造出事了。卡洛克桥的希诺克斯，我要跟他打吗？我一定要跟他打吗？我好像不用跟他打、欸，但是来不及了。哎，这，等一下，我要换武器哦，我现在没武器，还是我把他吹下去？我有这把扇子总能把他吹下去。吹下去，吹不下去，有点胖，有点重，而且他上面还有一颗眼睛哎、欸，还有三颗眼睛哎、欸，好，看起来好强哦。哎呦，好胖。好胖，我一直转他就一直转哦。等一下我再换个武器哦，我是应该换个特殊的武器出来对吧？不过我先拿这个岩石消岩棒好了。这样子，血有点厚哎，这家伙血怎么那么厚啊？可是他好像也没有其他攻击模式哦，所以我就站着跟他打吧。等一下哦，哎，我应该被他敲到一下我就死掉了吧？我真的需要跟他打吗？哎呦，好大只哦，来一。我试一下哦，往后往左跳。哎，他为什么不攻击我了？啊？哎，你是怎样？看我，你要去哪里？啊，他好大一包哦！啊？要去哪里啊？
他好像找不到我，我太小只了，看不到我了吗？啊，什么意思？哎呀，这，哇塞，他会泰山压顶哎！好了，看起来应该不会很强哦，所以我应该挡个一次，甚至两次就能过了。喂，哎，我懂了，我懂了，它上面有一根棒子，我好像要打那个部位的样子哦。这样看起来的话，它上面有一个箭头哦，我猜应该是吧。喂，突击，突击，突击！哎，这砍到哪里去了？哦，突击好强。然后我刚才好像看到一个问号，哎，我该不会可以把它的下面拿起来吧？等一下，我先试试看哦。我们拿个火焰果这样子，然后射在它上面那个木桩哦。哎，干嘛？哦，他要拿武器哦，好像没有什么效果哎，还是我射眼睛啊？我应该是要射眼睛吧？哦，有了，射眼睛它会痛，可以，射眼睛会痛之后，然后我再冲过去打他胯下，打旅人单手剑，他的胯下里面有旅人单手剑哎，那是我看错了吗？哦，没有，是在他的胸口啊，原来是那样子吗？哎，干嘛？他要掉球，没事，好危险。来，再一次哦！哎，再往后跳啊！我这次用个波克林克之骨，然后加上我前面上次做的这个火龙头盾好了，这样应该会比较好打吧？来哦，那等他醒过来之后，我等一下直接用个强力的攻击哦。我记得我这边有什么兵队队长魔像的脚哦，攻击力加5哦，这样打下去应该不得了了吧？来哦，等他转过来哦，转过来之后，哎，没打中。浪费，再一次，哎，哎，打中了，然后再来呢，再来贴近，然后用我的这个武器一支啊，哎，这叫旅人双手剑，我把他旅人双手剑打下来了，哦，而且伤害超高哎，来，我再射一发哦，嘿，没问题，然后拿旅人双手剑，哎，二三，哎，还有弓箭哎，没拿到，不过应该还好。等一下应该还可以再拿哦，喂！然后我的箭矢刚刚是不是浪费好几发啊？看什么东西？坏眼睛，一直看。啊，怎么感觉他有点可怜啊？旅人之弓，不过他一定杀了很多人。王八蛋，吃我这招！喂！来，再来绕着他哦，喂！差点死掉，剩下四分之一颗心，先吃个料理哦。好痛哦！我竟然还活着哎，四分之一颗心的话，我吃个烤肉串好了。还好我在之前有先做料理哦。然后我的箭矢好像剩下一根哎，哎没有，还有两根啊，剩下一根了。他怎么突然啊？没中，快逃啊！你要干嘛？那武器不是你可以拿的？哎，没事，超危险！突然忘记要躲了，旅人双手剑快要坏掉了，往后跳。啊！又被撞到了，我是不是不太会玩这游戏啊？等一下哦，我小心一点哦。再吃个炖水果，然后吃个水果拌蘑菇。双手剑，等一下啊！旅人双手剑坏掉了，不过我也快把他击杀了，我觉得。再来拿个，我的那个骨头什么时候坏掉了、啊？我都没注意到哎。波克利刃好了，哎，躲一下。哎，这那个树根怎么也那么痛？我又要死掉了，快点拿个东西！哎，又被他踩到了，他连走路都会有伤害哦。我要不要先自杀再重打一次啊？不要，我们要珍惜所有的生命哦，我们要珍惜每一条生命，不要想着那种武器补品之类的问题哦。快用力，然后往后跳一下 ，OK， 没问题。再来，火龙盾牌快坏掉了哦，原来我刚刚在举盾牌哦，往旁边。哎，没事，我的盾牌挡住了，我的火龙盾牌成功了，它挡住了。再来是旅人盾哦，然后我看一下哦，等他攻击的时候往左跳，然后打他的眼睛，打得到吗？好像打不到哎，我刚刚以为可以打到他的眼睛。OK， 那我就趁现在这样子多打几下哦。这应该算是第二只 BOSS 吧？他现在没在看我，啊，不是，他现在有在看我，只是他好像在发呆哦。我就尽量打，哎，可以解决了，最后一下。有啦，胖呆，我成功打赢这个胖呆了，哇！还有击杀 BOSS 的音效，哇、哦欸，好大哦！还有击杀 BOSS 的音效，哎，希诺克斯的起脚还是乙脚，到底是哪个字啊？12攻击力，
鱼料建造攻击力加十二，他头上那个角，原来是角啊！我还在想说那是什么、欸？周围包覆着带刺钉板的椅角，装到武器上能增加攻击力。我去查一下那个字怎么念好了，等我一下。我会了，各位，那个字念鸡，不好意思，到目前为止都念错。那个是希诺克斯的鸡脚啊，鸡脚好吃哎、欸，然后可以拿去做成药材啊。其他东西好多，椰子树、椰子、椰子也有，苹果、椰子，这是什么？草莓，生长在下雪寒冷地区的水果。原来草莓在这个世界是生长在寒冷地区的吗？然后还有什么？牙齿，鏊子5的话可以做成药材，指甲可以做成药材，什么东西都能吃就对了，怎么这么恶心啊？苏麻水果。可以抵挡电器攻击哦，原来是这样，而且它的桥上也有一些那个、哦、剩下的零食哦，这个也把它带走，一个都不要浪费。哇，没想到我竟然成功击杀了 BOSS 哎、欸，我都没想到会在这个边境遇到一只卡比兽挡着路哎、欸。好啦，总之我们先继续往前哦，趁我现在还有辣椒的那个效果的情况下，这样子等一下去寒冷地区的话也不会怎么样吧？再会不会掉下去啊？哦，不会嘛，应该会自己判断哦。哦，冲啊！好远的感觉哦。哎，是快到了吗？我看到那边有烟呢。那个是什么的烟啊？而且这边又有洞窟了，哎，又有洞窟了。我是不是要再去看一下？那边好像也有一个奇怪的东西在地上跑，哎，零钱袋哦。啊，零钱袋跑起来了。算了，不理那个零钱袋了。我们先过来看一下，危险！你跟他讲，不要跟我讲啊。危险！你跟那只马讲，不要跟我讲啊。然后呢？你在干嘛？洞窟里真的有叫魔鱿鱼的生物吗？有啊，有看过啊，怎么会没看过啊？哇哦，古拉吉哦，古拉吉怎么了？这么震惊？别吓人啊！我的心脏差点就被你吓出来了。嗯，你该不会也在找魔鱿鱼吧？魔鱿鱼，魔鱿鱼是什么东西？算了，不重要。没错，你果然也接到委托了、啊。所谓的魔鱿鱼，原来是委托哦，好像是洞窟里的生物哦。这个我知道，我有看过。吼、哦、吼。森林驿站里的可疑二人组东北奥尔丁，哎，东北哦，他跑来西北。摩洛伊的遗失物，对啊对啊，交换到不错的宝物哦。哦，原来是这样子哦。哦 ，OK， 谢谢你的情报。那里面一定有摩洛伊对吧？摩鱿伊啊，哎，有一只蜥蜴哎，树蜥蜴，哎呦，没拿到，没捡到啊。平原洞窟，哇、哦，这好大只哦，那个是以前的那个东西，哦，好怀念哦。那个小东西、欸、没有剑了，没有剑了，那我好像打不赢哎、欸。我想一下要怎么办哦。这洞窟我是不是上不去啊？还是我从侧边有机会爬上去啊？啊，不行哎、欸，这个地方没办法爬，这个地方有苔藓的关系太滑了，爬到一半就会滑下来了。好吧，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个洞窟应该也没办法理它了。然后这个东西长得真的好像，不能说这也是 YouTube 哦。贴贴蜥蜴，原来这个不是树蜥蜴啊。我要用这个东西来攀爬滑面的地方哦。哦，原来是这样子用的哦。我是不是应该先去外面料理一下啊？可是没大锅的话，能够煮药水吗？我还蛮好奇的。这边应该也没有营地吧？我来试试看好了，看能不能做出一个萤火来煮煮看哦。好像是这样子是吧？把萤火给放在这里之后，然后拿武器这样打一下。哦，有了，生出火了。啊，再来，我再拿那个刚才的贴贴蜥蜴加上。他说还要加什么、啊？熬煮锡粉浓缩，熬煮哦。可是没有锅子可以吗？我来试试看好了。没有锅子的话，我再加个药材哦。中药材的话会怎么样啊？我拿这个波克林克的鸡脚加上贴贴蜥蜴，这样子丢进去会怎么样？哎、欸，波克林，那只蜥蜴怎么好像爬起来了？哎、欸，那蜥蜴是不是跑走了、啊？我先把我的蜥蜴丢掉了、欸。如果是这样的话，就先不理他好了。我们先去隔壁看看哦，反正以后应该会有机会再回来吧。下次一定。我们先去前面那个有冒烟的地方看看哦。那个是遗迹吗？还是村落啊？好像不是遗迹，也不是村落哎、欸。但是又有一个龙头的感觉，码头、龙头、龙头，这是村庄吗？啊，这个是驿站哦，原来是这样哦。我来看一下，我这个人有一个惊叹号呀，是客人呀，能在天色暗下来之前抵达，真是太好了。哎，真的，刚好。如果要使用驿站服务，请洽询柜台哦。好好，没问题。那我过去看看喽。哎，干嘛？我玩到什么了？梦寐以求只属于我自己的个人搬运马车哦。哦，原来是这样哦。我只是不小心点错了，我其实没有很想听哦。这台要称为搬运马车还差得远，没有马的意思是吧？哦，
还要建材修它哦。野生马啊，啊哈，让它成为自己的马。哼哼，你没有蹲下啊？哦，还真的是背后偷偷靠近哎，蹲下也可以哦。哇，我一开始什么都不知道，我就直接去碰，然后我还可以碰到马哎，我好厉害哦！哇哦，啊，没有安抚他，我一直安抚哎，我从头到尾一直按的。等他刚刚最后说什么男人？他刚最后说什么男人？我再看一次哦。怎么画面突然换了？已经没办法再看对话了吗？那孩子是客人你抓到的吗？真好，真好呀！那你知道他叫什么吗？司马懿。我刚好在想，如果有一批像那样的孩子就好了呢。给你看看而已，不可能给你。如果会捕捉野生马就好了。我给他，他会给我什么东西啊？我给他，他会给我好东西吗？这只狗怎么这么可爱？他在追自己尾巴也太快了吧！那个速度好快哦，那速度超级快嘞！等下我要把它拍起来哦。我看一下、啊、那边怎么有东西可以组装哦，我可以帮他组装起来哦。等一下哦，我要怎么拍照？这样的哦，拍照是这颗，拍照是这个地方哦，照相机，海莉亚猎犬哦，好可爱哦，这只狗。那我可以对他做一些怪怪的事情吗？海莉亚猎犬哦，好可爱哦，这只狗狗，这只狗狗我可以带走吗？好可爱哦，他看起来好开心哦。然后林克你怎么了？你怎么也那么开心啊？你今天心情是不是特别好啊？是因为抓到了司马懿，还有遇到这么可爱的狗狗吗？哦，捕捉到那个瞬间了，有了！哎，这个动作好像在抱抱啊，我要把这个动作给记下来啊。更换就这个了，更换成这个啊。所以一个东西拍两次就会改成其他的图鉴是吧？啊，这边救急手我刚刚有看到，这可以抓的样子哎，嗯。哎呀，这一位客人，你很在意那个装饰品吗？是的，我想要把它拿去装哦。花式卡卡利科村啊，哈哈哈！我只是想要把它带走，为什么不行？未知武器生物怎么了？这么开心？什么传说中的武器内古伊亚？你仔细想想，被说冠上传说的东西，大部分都是虚构的。那你知道传说中的林克在哪里吗？那你知道传说中的林克在哪里吗？不管哪个驿站都很热门的话题啊。那你知道传说中他们完全不理我耶，为什么完全不理我啊？获得了传说中的武器就不用害怕怪物了。没有，传说中的武器会坏掉，大师之剑，那武器是传说级的弱，怎么办？大师之剑不见了。我知道了，大师之剑的剑是不见的剑。来金冠来买哦，这边有人在卖东西耶。危险人物来了，这是我。你正为名为人生的旅途之中吗？好烦哦，他到底在讲什么东西？独角仙背包啊，我们来看一下他卖什么好了。他会卖昆虫的样子吗？哦，他也会收购东西哦，哦，所以是一个行动商店哦。卖，看一下哦，我刚刚有拿到什么值钱的吗？好像没有诶，没有什么好东西诶，我怎么这么穷哦？哦，我的衣服可以卖15块哦。料理可以卖钱呢。好，我看一下要买什么好了。反正我现在有一点点钱，可以买剑矢哎，木剑一支6块，木剑5支30块，这边卖的比城镇的还贵哎，王八蛋，这王八蛋是在骗我钱是吧？没办法，行动商店哦，不要想太多哦。静静萤火虫，暖暖蜻蜓，都是虫哎，原来是这样哦。好了，那先不理他哦，这些东西都没有必要买哦，你自己去想办法吧，看你什么时候会卖掉啊。这个是什么？英帕大人，你在看什么？你又在看什么了？我怎么看到每一个人都要对话？我这样要玩多久啊？不过呢，既然都玩了，就玩多一点啊。这不是林克殿下吗？听说你和林克阁下啦，您和萨尔达殿下都失踪了。看到您平安无事，真是太好了。他叫博加多哦，萨尔达公主不见了，她飞走了。什么？塞尔达殿下竟然飞走了！如果是这样，林克殿下，您要不要林克阁下，您要不要试着见英帕大人一面呢？好啊，英帕大人是谁啊？我想要看一下哎、欸。哦，在那边哦。好，是那个很矮的东西吗？哦，有情报哦，主线剧情的东西哎、欸，没想到在这个地方竟然会发生这种事情哎、欸。啊，我想要看一下那边的神殿哦，先把那个神殿的传送门打开，我们直接去看一下那个，很危险，这是那个 GTA 吗？这是萨尔达 GTA 版本吗？总之先把这个摸开哦，我们就可以打开传送点了吧？我记得 OK， 那打开传送点之后先不要理他哦，我们之后有机会再来。
先去把那个东西给看一下哦，看那个他刚刚说的鹰帕大人是什么。然后这个地上有图腾呢，那是我从天空上面跳下来的时候，那个看到了那个图腾吗？哦，然后那边有一只野生马哎，我等一下，我等一下再去找鹰帕大人哦。我们先去看一下那只马哦，把那只马给抓过来之后呢，等一下拿去送给那个那叫谁啊？那个不知道他叫什么，想要马车的那个人哦。来来来，从后面哦。然后偷偷的正后方靠近他的屁股哦，慢慢走，会会偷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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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他没有看到我，他没有看到我，不要看我，不要看我。然后呢，齐晨，我来了，抚摸，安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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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安抚，好了吗？好了吗？他乖了吗？还没乖，好像还没乖的感觉，应该是还没乖吧。然后我看到旁边有一个很奇怪的东西，哎，好像乖了。哦，有了有了，乖了乖了，怎么这么简单啊？这马也太简单了吧！而且这只长得比较漂亮哎，我是不是要这一只啊？不，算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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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是那一只看起来比较丑比较可爱哦，比较丑果然比较可爱啊。然后它是会跟着我的吗？哦，你好可爱哦，司马懿。所以我骑着马的话，马就会跟着我吗？好像没有哎，越丑越可爱哎。好啦，那没办法了，既然这一只马他这么不喜欢我的话，我就把这一只马送给他好了，搞不好之后还有机会遇到他，对吧？所以说我们就对话一下吧。哎，对对对，对话一下，为什么没穿衣服？我要重新考虑我要不要给他马了。为什么没穿衣服？要怎样？要怎样？看一下哦，他会看得到吗？哦，对，没有错，没错，就是这一只哦。每一只你都说我想要，你每一只马都说想要，你这个人有个花心嘞。哎，真的吗？这么棒的马真的可以转让给我吗？对啊，那个是路边捡到的。对啊，有这么好的事啊，真的好高兴。但是车轮没有修好，得先让他在马棚等呢，所以我还要修他的车轮是吧？这下就解决最大的难关了，离理想中的个人搬运马车啊，真的非常非常非常不拿手，明明距离我的个人搬运马车只差一步了。好好人做到底，搞不好等一下他会给我10000块，对不对？来，我看一下哈，可以吧？我装的多漂亮啊，车轮这样子就可以，不管翻车还是正常在开的时候都可以开了，这个就是设计啊。然后还有第三颗轮胎，这个轮胎又是干嘛的、啊？这轮胎是干嘛的？怎么还有三颗啊？这车轮是装在前面的吗？附加，有了，这样就是你梦寐以求的马车了吧？嗯，有了吧？诶，奇怪，修好不？没有吧？你现在对我的维修技术有意见哦？我觉得我修得非常漂亮啊，不管哪个方向翻过去都可以继续行驶，哎，这是没问题的吧？吓我一跳，一瞬间还以为是我修好了呢。他刚刚那个啊，真的是啊的声音，哎，这是客人你做的吗？谢谢你，但是这样的话车子跑不了呢。我就说可以哦，我们这个可是搭配最高的马力250的引擎，不要再讲废话了，两个车轮都必须确实好。慢着慢着，这是我的搬运车，你不能随意带走啊。没想到这个人的话还蛮多的呢。啊，还没有，这样就好，请不要碰我的搬运车哦。最后就是这样哦，嘿嘿，然后呀，哎，这怎么停住了？等等，又来了，这是我的搬运车，你不能随意带。拿高呀，放下。哇塞，你的头是石头做的哦，你的头是石头做的哦。好了，那不管他了，我们把它修好吧。好人做到底啊！喂喂喂，然后长按这样子有办法吗？哦，太神奇了吧！哎，我的波克啊，我的波克刀，我的波克利刃，波克利刃变成碎片了。不过我只是为了修马车，早知道就不修这个破马车了，这样就好了吧？我还帮你多加了一个轮胎在前面，可以让你坐哦。奇怪，修好了，修好了哈，修好了就好。啊，这样会发生什么事情啊？修好了，是客人你帮我修好的吗？是哦，你要用什么回报我？谢谢你，车轮也好好装上了，我还以为是全新的搬运车呢，为什么前面那个轮胎被你拆掉了？你是嫌难看吗？为什么前面那个不见了？都不知道感谢你如何有多好呢？加上玩具，我多好啊！玩具怎么还有东西？自由马可以加装上叫做玩具的马具，有了马玩具就可以把马和搬运车连接在一起，装上其他持有的道具哦。好，哦，所以呢，你要给我什么？你就给我情报而已哦。哦，有嘞，他装上去了，这么一来就完成了，谢谢你。哇，哦，好酷哦！
那个破破烂烂的东西竟然变成这么棒的搬运马车，而且是一瞬间呢？因为我个人搬运马车可是说是驿站员工的梦想哦，是这样子哦，吼吼，原来是这样，给你这些是我的所有财产，所有财产几块？让我猜，让我猜，应该是1230块，100块。100块我要不要还你啊？我去随便洞窟一个挖个矿都比你多了，你这样怎么吃饭啊？一颗苹果要5块哎。对了，这位客人，请问你的名字是林克先生，没错。哦，米兹，可兹米克号，可兹啊，可兹米哦，原来他的名字叫可兹米，我现在才看到哎，为什么我不叫林克号哦？可兹米克号，林克的克哦，可兹米林号不好吗？如果您还能再来看看我跟可兹米克号的话，我会很开心哦。哎呦，这家伙喜欢我哎，这家伙好像喜欢我哎，没办法揍他哦。啊，这样就解决这个地方的事件了吧？再来，我要去那边看一下哦。哎，我的马跑去哪里了？我的马呢？我的马是那边的三只之一吗？嗯，这边怎么了？嗯，怎么好像有冒出黑黑的东西啊？我的马是那三只之一吗？司马懿，你在哪里啊？司马懿是那一次吗？算了，等一下再去碰哦。先看一下这个东西哦，究竟画了些什么呢？先看一下这是什么，没办法看哦。这人的脸在哪里啊？哦，是一个阿嬷的感觉。哦，好近好近，没想到在这里相遇。他叫英帕哦，我们有见过面哦。好久不见了，林克。英帕，西卡族的长老哦。吼吼。哦，西卡族该不会是那个吧？那个，我想不到他的名字，苏菲亚吗？应该是苏菲亚吧，他叫什么名字啊？那个100岁的人的宗族吧。是说林克啊，我之前听说你失踪了，不过看你还有活力，不穿衣服到处跑，我就放心了。大家都很在意我不穿衣服的这件事情哎。然后呢？不过塞尔达殿下呢？对啊，塞尔达殿下他飞走了。什么？塞尔达殿下竟然还是下落不明？那必须继续探索了才行呢。林克啊，我发现，在塞尔达殿下失踪的时候，有种像一幅画的巨大图案和天地一边一起出现在这个大地哦，让我很在意。听说世界各地都出现哦，我目前也和博加多一起四处研究这些画。从高台俯瞰这一带的时候，发现这里有一幅地上图画，虽然在地上也能看到，但是没办法看清全貌哦。试着从天空俯瞰，不过普尔雅给我了名为热气球的飞天交通工具，我原本想要搭乘它看看哦，旁边那个、哦。啊啊！气球呢？热气球怎么没有气球？吹坏了是吧？竟然吹坏了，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装回去？我有办法哦，我可是有办法的哦。这个是什么火把？哎，而且这附近也看起来太黑了吧？啊，怎么了？怎么了？怎么红红的？这是月球吗？哎，突然触发了一个神奇的东西，明月，血红月的明月啊！哦，哎，那些怪物。熊要柴，怪物的灵魂将再次回归肉体、啊、所以这些是被击杀的怪物，他们要回来现世了是吧？红色的那些都是灵魂哦，古代大战一般哦，原来是这个意思哦，怎么突然就天地一变了？哎，等一下，公主你不要乌鸦嘴啊，你乌鸦嘴等一下我打不赢怎么办？公主，公主我要死掉了。英帕新生到人物名录里了啊，所以呢，我好像触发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耶，不对，公主好像触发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耶。哦，好了，那总之我先看一下哦。哦，热气球在这边啊，所以我就用这个东西把它抓起来，应该就可以装上去了吧？小心点啊，小心点，好好好，我会小心一点。哎，哇！我要怎么飞走？飞走要飞走，这个会乱飞哦。原来这东西是会乱飞的，好险没被他跑走、哦。哎呀，怎么没装好？这东西是会没装好，会不会太近啊？不会不会，交给我好不好？装修一级建筑工哦，来了来了，插一下啊，附加，有了，插进去了，这样就没问题了吧？英霸，暴雪英霸，我来了。然后呢？英帕不是英帕哦，热气球巨人，你竟然帮我修好它了吧？谢谢你啊，林克。既然如此，要不要一起去地上看地上图画？要看，走、啊，我们去看看吧。林克，不好意思，能帮我把气球升到空中吗？我要怎么升啊？我要点火吗？
哦，那边有点火啊、哦！我会点火，我会点火。可是我的打火石其实不多哎。我要点火的方式是不是？我看一下啊。我记得我要一把哦，这边有火把啦。我原本想说要打火石哎，那我先靠近火堆之后就点起来了嘛，然后打一下。玩笑，开过火了，开过火，真的耶，开过火了。哦，飞起来了。哇，来到好高的地方，好像头晕目眩起来了。哎，好酷哦，真的是热气球哎。然后那个胶粘在那边没问题吗？这样怎么吹得上热气啊？来到这里就可以好好观察地上图画了，真是太感谢了，林克。其实啊，村里的古老文献中似乎有着和地上图画有相关的技术哦。上头提到的古代的人会把所见之物以地上图画形式留在龙之泪附近。龙之泪？什么是龙之泪啊？龙之泪是妖果的形状吗？我如果是的话，我好像有看过哎。文献上是这么记载的，不知道古代之人所说的所见之物是什么。哎，这个不就是那个吗？这个是老鲁哎，这是老鲁他们的种族对吧？怎么看都是老鲁啊，他那个狗头跟那个耳朵、哦，这一定是老鲁吧？就连龙之泪是指什么妖果吧？一定是妖果了。龙之泪附近，所以这附近应该会有妖果的意思吧？嗯，萨尔达殿下的线索，如果你在地上图画发现用在意的地方，也可以直接用滑翔伞飞过去哦。找路这件事情难不倒我的。好啊，没问题。所以我要往下跳了吗？我往下跳，如果没有开伞的话，他是不是会吓死啊？不过他说的龙之泪是那个洞窟吧？我猜右边那边有个洞窟哦。没有其他支线任务了吗？我先看一下哦。哎，这东西我是不是可以抓啊？啊，这，顺便看一下啊、哦，不小心按错了，可能到有龙之类的地方探索看看吧。怎么看都是那个旁边呢、啊？一定是那边吧。总之我飞进去看一下哦，如果不是的话再说。嗯，没想到我竟然飞得到呢。这上面是一个大水池哎、欸，我还以为是一个大洞窟呢。喂 ，OK， 刚好降落在水里面哦。完蛋了，要淹死了，要淹死了，要淹死了！我下雨，差点淹死，超危险。然后这边好像有宝箱哎、欸，我顺便把这个波林克来哦，那我就稍微解决一下他们吧。哦，这是什么？铁刺球锤子哎、欸，好像很厉害哎、欸。我又拿到一把看起来很强的武器了，我先把它拿出来看看哦。这是什么？铁刺球武器的攻击力感觉蛮高的哎、欸。13，哇塞，那个波林那个中药材拿的武器竟然比我好好多哦，好重，看起来超重的啦。然后还掉了一大堆肉哎、欸。这是波波林克的肉吗？应该不是，应该是他背后不背的哦。然后这个中药材竟然吹什么东西？我叫你吹！弓箭袋已满哦。好了，那再来就是这个箱子哦，来看一下有什么。这边有个箱子呢。哦，这个是用手开的蛋白石哦，那好像还不错哦。这边应该有剑齿之类的吧？嘿 ，OK。啊，重点是龙之类，不晓得是不是在这个附近哎。啊。我看到那个下面有一个宝箱还是什么的哎，你们有看到吗？我能够用东西直接把它抓起来吗？我试试看哦。啊，那个是宝箱哦，看来应该是抓不起来，所以代表我要把这边的谜给解开之后，我应该才有办法过去那个叫什么拿那个宝箱了吧？啊，这边好像也有一些其他东西哦，哎，我装上去。好的，那这样应该就能够使用了。我先打一下哦。好像歪掉了。好像歪掉了，这样还能开过去吗？啊，可以耶，可以。那边那个是宝箱吗？看起来有一点像，又不太像哎。哎，怎么坏掉了？我的船坏掉了！哎，没有人跟我说船会被敲坏啊。那个木筏竟然是会坏掉的吗？我要淹死啦！我要淹死了！而且我觉得可疑的地方好像也不是这里哎。我从另外一边用游的过去看看好了。这上面有什么东西？我真的好好奇哦。这是个大蘑菇吗？这上面并没有任何东西哦，那旁边好像也没有任何东西哦，啊，那个是石头还是石板啊，还是石柱啊？然后我又看到有人在举牌子了，这边也可以盖房子就对了，在这么奇怪的地方盖房子啊、哦，啊，那这个地方的谜我好像还解不了哎，我不知道怎么解，我会扶好了，等一下卡邦达，你是上次那位，你什么时候过来的啊？上面那个告示牌嘞？为什么这个人到处都是啊？不管他了，这个奇怪的人哦。各位，我刚才看到啊，这上面有写说地上的图画某处有个被称为龙之类的东西存在，原来是在图画里面啊，我刚刚到底飞到哪个地方去了？反正一定是正中央嘛，
这个地方到处都是圈圈，一定是圈圈的正中央，对吧？不在这里哦，那应该在对面了吧？哎，司马懿，谁准你交朋友了？谁准你交朋友了？我没有说你可以交朋友，司马懿，哎哎，司马懿，我们不好了吗？哎，司马懿，你怎么回归野性了？你是我的马、啊，你想要去哪里？你不要想要逃离我啊！没关系，我们就继续拍他、哦，拍到他，到时候就会认得我了。好了，那我就稍微沿着这个路走、哦。OK， 那我又把司马懿抓回来了。龙之泪的话，应该就是从这个地方这样子往上看一下，会有机会看到吧？哦，这里有个漩涡，那边有一坨奇怪的东西哦。来来来，我们先把马给停在这里哦，然后来摸摸看哦。龙之泪竟然是一坨水，里面会不会长一些蕨蕨之类的？到时候就长出蚊子啊，调查。哦，我的手又要发光了，我是不是要拿到新的能力了、啊？在这种奇怪的地方吗？哎呦，飞起来了！哇，变成一颗水了，不是妖果、欸，是真的水、欸，绿色的水哦、喔，应该是有净化功效之类的吧？我猜。哦、好亮，好亮！哎、欸，这个该不会也会变成物品吧？祝福之光之类的。哦，哎、欸，这是回忆吗？哎呦哎呦，这个特效好帅哦，好像回忆的感觉哦。啊，这是什么？我被传送了的意思哦。而且这个还是有穿衣服的林克，哎，这不是我啊。有穿衣服的林克是别人啊。啊，不对，这个是公主。公主手上拿着妖果，她回到主世界了。本来不是回到主世界了，她回到这个世界了。啊了？哎呀！哦，有其他人捡到她了。啊，糟糕！她全身都是刺青哎。哎，该不会他传送到以前的那个了吧？以前的世界了吧？因为我看刚刚那个人长得看起来不像是现代的人啊，真的哎，老鲁，老鲁，难怪老鲁会认识萨尔达。哎，老鲁也在这里，人家是传送吗？该不会死掉了吧，公主？公主死掉了吗？哦，好，索尼亚，你好。那个初次见面，那个我叫林克，不对，我不是林克。这个是、皇后跟国王的感觉，对吧？海拉鲁国王。哦，这个是过去。这果然是过去，这里不是天堂哦。酷哎，终于又看到你了，老鲁。我的王。哇。终于换公主遇到老鲁了，索尼亚哦，哇，这个发展，难不成？没有错，这个就是过去的回忆。哎，这个是龙之泪看到的东西吗？林克也有看到这一段回忆吗？好像是哎，林克也有看到这一段回忆哎，难怪怎么找都找不到 啊！那现在看到的那个公主到底是什么东西啊？那个会在天上飞来飞去的。所以我们要到处去找这个龙之泪观察，然后看公主现在在干嘛，是吧？哦，原来是这样子哦，老鲁，我好想你啊！哦，这么了，林克，你看起来在发呆，怎么了？我刚刚梦见了我的右手，我这么讲一定会被当作精神失常的人吧？我刚刚遇见我的右手了。仿佛在做梦一样，在脑中显现出不可思议的画面，其中还有萨尔达殿下的身影。地上图画、文献、龙之泪，还有你刚才说看见萨尔达殿下的身影，难道这些全部都有所关联？应该有吧。我们继续探看各处地上的图画，该不会这个或许就是会跟萨尔达殿下有关的线索了。对了，根据文献记载，忘却神殿那边也有和地上。忘却神殿是哪里啊？我之前有去过时间神殿。地上图画有关的技术哦，海布拉地区的谷底哦，吼吼，哦，再来我们要去的地方应该就是谷底对吧？好了，那总之今天先到这里了。怎么有东西掉下来？那是什么东西？嗯、啊，那是什么东西？啊，掉了一块大块石头下来、欸。哦、啊，那是从天上掉下来的石头吗？稍微看一下下好了。那是为什么会有一颗石头在我准备要结束的时候跑出来呢？这好像是从上面掉下来的遗迹石头的感觉啊。OK， 可是不过我看起来也不能调查吗？啊，我可以把它抓起来。
然后呢？然后是干嘛的？好像，好像这只是一块石头。哎呀，就敲到头了。